啊，真的很感谢神哈！我们再次来到神的家里啊，真是啊，我相信每个人来到这里，你是想听见上帝的声音，你想听见上帝的话语，盼望着我真的也盼望每个人，我们在这里真的听见上帝的话，不只是上帝圣经里讲的话，而是上帝接着他圣经里讲的话，对你每个人讲话，对我们每个人的心讲话，让我们能感受到神是又真又活的神。这才是我们心，所以这才是我们心里想要啊！盼望着我们一同来到这里，我们一起来怎么样？经历神，对你旁边的人说经历神。哎，我要来经历神，对不对？我不是上帝在那好远啊！上帝从来我不知道上帝是谁，上帝知不知道我也不知道。那不是，那上帝是又真又活的神。他今天就在我们的里面，在我们所有属他的孩子里面。当我们敬拜他的时候，当我们愿意谦卑下来寻求他的时候，他就在我们中间。这是真的，这是真的。好，那今天我给大家讲的这个题目呢，就是从新开始。两个意思，从新开始，从这儿开始，然后再是那个新啊，从现在开始，重新开始，重新开始。真的，我们的生命每天都要重新开始。坦白说，每天我们的生命都是新的。你可能不觉得，从环境上看不新啊，又来到这个教会里边，又来到这个 building 的里边，又看到的这群人，站上去的又是这个牧师，不新啊！我告诉你，这1分钟过去，永远也没了。明白？再也没有过去的那1分钟了，永远也没了。这一天过去，这一天再也没有了。阿们。都是新的，都是上帝给我们新的一天，一个新的开始，一个新的起点。我们把握住，我们就要真的好好的来追求上帝哈。好，那这段经文呢，我有一段经文跟大家来分享哈。其实这段经文大家可能有的都很清楚哈，我们一起来读箴言4章23节，箴言4章23节，我们一起来读好吗？你要保守你心，胜过保守一切，因为一生的果效是由心发出。再读一遍，你要保守你心，胜过保守一切，因为一生的果效是由心发出。弟兄姐妹，在这里这段经文告诉我们，我们要保守我们的心。他说：“你要保守你的心，胜过保守一切。”原因很简单，是我们生命中的果效是由心里发出来的。我们生命中如何，是先从心里发出来的。事实上，这个心到底是什么啊？我们了解我们的心吗？我们了解一些的事物，外在的事物，甚至我们做的一些行为，我们可能比较了解。但是弟兄姐妹，我要问问你，你了解你的心吗？很多的时候，我们不了解我们的心。真的不了解。特别是让我们去保守我们心的时候，我们更不知道怎么去保守我们的心啊。因为心好像没有界限，心好像很难把握，心也不能够被我们控制。阿们。有的时候我们清楚，我们可以好像能够控制住我们的心，好像我们在控制我们的心。与其说我们在能控制我们的心，不如是我们的心在控制我们。20世纪，有人说有5个影响20世纪最深远的人。我当然每个人看法不一样哈，有人说这5个人，有人那5个人，但是我听到的5个人呢，我只记得4个哈，只记得4个人。第一个人呢，好，
叫弗洛伊德。第二个人呢，叫什么呢？达尔文。第三个人叫爱因斯坦。第四个人叫马克思。其实5个人当中4个都是犹太人，只有达尔文是不是犹太人？那一个第5个我不记得是谁了。为什么弗洛伊德这么样被这个20世纪的人深远的影响呢？他最要紧的就是他从人的角度研究人的心，研究人的心。他有一个好像发现叫潜意识，我们外显的，他这个表达是好像我们这是一个人的心。人的心有一个你可以表现出来的部分，这个人看见的部分，但是我们人呢，还有一部分是隐藏在里边的。隐藏在里边的是一部分是有意识的，再往下去根本是无意识的。我们以为是被有意识的东西在控制着我们，实际上是被无意识的东西在控制着我们。有一个人用另一幅图来写，把这个，他说潜意识的结构图。那么显意识是很清楚的，我们有时候知道我们想什么，意识呢，好像我们有时候知道，有时候也不知道。但是最深层次的就是你根本感觉不到，但是它才决定着我们的生活，叫灵性的潜意识。灵性的潜意识，那个是在最深处的。很多时候我们的决定，我们以为是偶然的，不是，只是我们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做，因为在我们心里更深处的一个东西。你说这个人发明的不过是人的东西吗？到底那里有什么东西呢？到底我们的灵性的世界是什么样子呢？到底上帝说的意识，我们人心到底是一个什么？我们人心最深处到底是什么呢？如果用上帝的眼光看，我们人心的最深处是什么？潜意识有道理吗？还是只是人的发明呢？有一些经文，我们一起来读。我们一起来读耶利米书第17节第17章第9节，我们一起来读，好吧？我们一起读。人心比万物都诡诈，坏到极处，谁能识透？弟兄姐妹在这里告诉我们2件非常重要的事情。第一，有潜意识，因为人的心，我们人是识不透的，你穿透不了那个东西。你是不能明白的，是那个最深处的那个东西，你不明白，我们不明白。我们以为我们清楚知道我们的心，我们以为我们所有做的决定都是 perfect， 或者是都是很好的，但是上帝说，谁能识透呢？人心啊，识不透，因为潜意识，而决定我们很多行为是在那里决定，但是我们不知道为什么。第二，在那个地方很坏，在我们内心最深处的地方很坏，它的坏是诡诈。诡诈是什么意思？自己来骗自己。我们常常伪装我们自己，不好的，但是我们因为别人看不见嘛，在心里深处，我害怕，想办法把它弄成好的，这就是坏的原因。坏就坏吧，如果坏，我们承认自己坏，那还好，这个坏还算好。但是坏了，把它变成好的东西的时候，那就坏到什么？极处。
其实这是神。当然，我今天不讨论，弗洛伊德他的本我、超我和自我，因为那个，今天不是我们要讨论。不过呢，我们那个本我，我们那个本性，扒开我们里边一层层的扒下去，我们都是自我中心的，都是上帝眼中。到底我们是用上帝的眼光看我们，还是用我们人的眼光看我们？上帝就是这样看我们。人心比万物都诡诈，坏到极处，谁能识透？这是第一，很坏，很诡诈，很会伪装。这是第一。第二，我们来看看人的原罪。其实，在上帝的眼里看，人不只是因为犯罪才成为罪人。最初人是好的，确实是因为人的行为人犯了罪，但是从人犯了罪之后，人就不再是因为犯罪才是罪人，这非常关键。不是因为我们犯罪，我们变成了罪人，而是因为我们是罪人，所以会什么犯罪。我们本来就是罪人，只是没有条件。当有条件的时候，就会去犯。每个人都有。这就讲到人的原罪。人不是因为犯了罪了，所以变成罪人，而是先是个罪人了，他心里已经有了罪了，所以他就是罪人。阿们。这是圣经说的，人心先坏。在亚当里，人堕落了，都变成了罪人。这是第一，人最深处的是罪。但是我们今天来谈，其实人心里头还有什么呢？难道就是你知道，在弗洛伊德的那个里面，因为他不相信上帝，所以他的那个人呢是封闭的人。你看他画了一个东西，那个人是个封闭的人。人和人自我超我是封闭的，他只在显意识中，或者是用我们的肉体跟这个世界接触的，或者是用我们可见的东西跟世界接触的。但是圣经说，在那个你不知道的最深处，还有一个东西在那个里面。我们一起读一节圣经哈，我们一起。以弗所书2章23节，我们一起哈。那时你们在其中行事为人，随从今世的风俗，顺服空中掌权者的手里，就是现今在悖逆之子心中运行的邪灵。我们从前也都在他们中间，放纵肉体的私欲，随着肉体和心中所喜好的去行，本为可怒之子，和别人一样。就是在我们的心里运行着一个邪灵哎。但是因为它在我们潜意识里面运行，它深深让你感觉不到的，而且它是附在我们的私欲当中的，让我们以为是自己在做决定，实际上是它在中间运行。所以弟兄姐妹，这就是圣经说的。可能你不承认，你整天我们充满了唯物主义的观念，我们认为没有一个灵界的世界，因为我们是唯物辩证法。我告诉弟兄姐妹，坦白说，如果一个人不认识灵界的世界，他的信仰是有问题的，他就不太可能依靠圣灵，他就不可能真正跟上帝之间有灵的关系，因为上帝是个什么灵。说就在那个罪人的里面，在这个犯了罪的人的里面，有一个东西让你意识不到，但是它真实的运行在里面。你有时候都后悔，为什么我会做这个决定啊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做这个决定，为什么这样呢？好像有一股力量，弟兄姐妹，你不觉得犯罪好像有股力量在牵着我们呢？而且我们很喜欢犯的，甚至我们心中喜欢的，自私自利，每个人都好喜欢的。阿们。满足我们的欲望，满足我们的思想 ，Who care 别人怎么想？每个人实际上是很喜欢的，我们称那叫自由。
但是上帝说，你们不明白，在你们内心你不知道的地方有运行的东西在你们的心里。你们得胜不了，不只是因为你没有力量，你自身没有力量，而是邪灵比你的力量更大。还让你感觉没有我，因为你觉得没有，你就不会抵挡它，你就不会反抗它，你就不会依靠圣灵的能力来对付它，因为你觉得没有。所以在基督信仰，在上帝的眼里，人是双向开放的。人不只是对这个世界有感知的，这个世界是开放的。比如说我看见的东西、听到的东西、感觉到的东西，不，你是那个现实的body开放的，不是的，弟兄姐妹，你不只是对那个开放的。所以，弗洛伊德再聪明，他所讲的也只不过在人的物质界的层面，他无法超越更高的层面来看人心，因为人心不只在物质的层面。不只是现实的层面，不是一个封闭的系统，它乃是一个双向开放的，对这个物质界开放的，对灵界也是什么开放性。那个无意识的内心，不可见的，你内心世界的那个东西，是对灵界开放的。虽然可能你不太清楚为什么，也许你说我没有经历过，对了。因为那是在你的潜意识最深的领域。当你有圣灵之后，你一定会经历的，你会看见我们内心的真实，内心不可见的无意识，往往是决定我们这个人去做什么的最重要的东西，而不是有意识。这是圣经的话，圣经论人心。那你说，成本旧约，我们读旧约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一个问题：所有记载的旧约的人物，几乎全有软弱，啊，有没有弟兄姐妹？是不是啊？就算越喜欢的人，上帝越喜欢的人，上帝喜欢谁？大卫，对不对？大卫有没有软弱，对不对？啊，有软弱。摩西有没有软弱？啊，亚伯拉罕有没有软弱？有没有，对不对？有，亚伯拉罕是撒谎，不但撒一次谎，还撒什么？第二次谎，啊，很多很多软弱。信心之父，神所喜欢的大卫，杀人、强奸、通奸，有的明显一点，有的很清楚。其实上帝用旧约要说明一个什么问题呢？为什么要记载一些这么软弱的人？上帝喜欢的人应该是高大全的，应该是很美啊，一点毛病都没有啊。但是上帝为什么记载的都是一个那样的一群人？而且他们有律法，他们知道上帝的话，他们明白上帝的话语，但是他们还是胜不过。难道，哎，对不起，弟兄姐妹，大卫知不知道他不应该去奸淫别人啊？不应该跟人通奸的，知不知道啊，弟兄姐妹？就算他不知道那个，他知不知道不该杀人呢？知道，尤其是杀自己的同胞，杀自己为他拼命、为他卖命、为他把命摆上的将军，他都要杀。为什么上帝记载了这么一群人呢？因为上帝要告诉我们，其实是告诉以色列人，人的个体是无法胜过罪，再好都有瑕疵。你可能做了100件好事，你总有一件你可能做得不好。第二个，上帝如果你看他记载，一个群体也无法胜过罪恶，
以色列整个群体，如果你看一看，上帝一次一次管教他们，管教他们，他们不听，管教他们不听，不听又把他们赶走，赶走又回来，回来又赶走。整个士师记也好，最后他们的历史也好，都证明他们是无法遵行什么上帝的旨意。其实弟兄姐妹，整本旧约要证明的一件事情就是，人就算外边上帝给你话语了，就算上帝把话放在你的眼前，你靠你自己，你还是遵行不了。阿门。你不行，因为你无法胜过你的心啊。你可以外边执行律法，每天几点钟起床，每天见了女人可以不看一眼哈，然后呢，法利赛人走路都是目不斜视的，都很好的啊，都很那个，或者是你控制了你想什么呀？有那个 open 系统，另一个 side 你控制不住，那个在你心灵最深处的那个东西，那个东西才是决定你这个人是什么样的人的。这个我们控制。所以神知道律，人知道律法，但是律法很重很好，但是人没有能力，也无法保守自己的心。回顾一下，弟兄姐妹，人是有罪的，有原罪的，生下来就是罪的。人是受现实和灵界双向影响，不只是受到只是这个世界影响你，在你心灵深处有一个力量在影响你，但是你好像不知道，但是它影响你做决定。其实人是无法胜过自己的罪、劳务和邪灵。人怎么办？人不就没盼望了吗？哎，这就是耶稣要来的原因。所以在旧约的时候，当以色列最悲惨的时候，当上帝让巴比伦人来把他们的圣殿拆毁，并且把他们赶逐到巴比伦的时候，让圣殿毁掉，然后让他们的希望完全破灭的时候，就在耶利米书的时候，上帝对耶利米说了这么一段话。我们一起来读31章，耶利米书31章31节，我们一起读啊，这很重要的一段经文啊。耶和华说：“日子将到，我要以色列家和犹大家立新约。”旧约你是完不成的，你也做不到，只证明我们是有罪的，我们没有能力。上帝说：“好，那要不要我给你立一个新约？你要不要接受这个新的约？”在他们最绝望的时候，上帝说：“我要与你立新约。”然后这个新约是什么样的约呢？在33节说，我们一起来读哈。耶和华说：“那些日子以后，我与以色列家所立的约乃是这样：我要将我的律法放在他们里面，写在他们心上。我要做他们的神，他们要做我的子民。”这个约是什么意思？不只是外边的，不只是外边的27卷书，不只是外边的39、27、64卷旧约、新约的书卷，不止，而是里边的。我要把我的约刻在他们的里面。什么东西会进到我们里面呢？弟兄姐妹，圣灵。圣灵将外面的刻在里面。如果你不认识圣灵，不认识灵界，你无法明白上帝的心。上帝说：“你不行，孩子，我再给你立一个新的约吧。”孩子，你不行。你经过了这几百年、上千年、几千年，证明你靠你自己你做不到，靠你这个群体你也做不到。那好，我把你圣殿拆毁，我要重建一个约。弟兄姐妹，很奇怪的，真的，以色列人就是不肯，他就要依靠自己的力量。他宁愿遵守外边的约条，他也不要他心里有一个力量进到他的里面。
在基督里，上帝要立个新约。这个新约到底是什么呢？弟兄姐妹，很多人对新约新约约定。这个约，我告诉你怎么样，赦免我们的罪。注意哦，赦免上帝用的方法是怎么用的方法？上帝死在十字架上，他用的什么方法？弟兄姐妹，代替，对不对？代替我们的罪，就是我知道你会犯罪，我也没拿走邪灵，我也没把你的老我拿走，我知道你会犯罪，你会有软弱，但是我告诉你，我代替你的罪。你信吗？上帝是用代替。很多弟兄姐妹的信仰就停在这儿了。是啊，我信耶稣，上帝代替了我的罪，我从此没事干了，好了 ，finish。No， 上帝所立的新约可不是这样一个，上帝的新约还有第二步。如果你仔细的看一看，上帝的新约，当我们信耶稣的时候，受洗归入耶稣的时候，我们就必领受什么？圣灵。圣灵住在我们的心里。这个约有圣灵住在我们，外面有上帝写的圣经，里面有什么？圣灵。然后有人说：“是啊，我知道有圣灵，但他是谁呀？他干嘛呀？我不 care， 我每天还是过我的日子。上帝好像就是一个理论，或者就是一些神学观念，或者就是一些我们读到的，圣经的亮光。No， 上帝是一位有位格的上帝，他想跟你建立位格的关系，他想跟你谈话，他想引导我们，他想跟我们一起做事，他想跟我们一起来教会，他想跟我们去到家庭，他想跟我们去到职场，他想跟我们读圣经。我说还要干什么？有人说我可以了，还有人好啊，然后可以靠着我们的生命，圣灵住在我们里边。有的时候弟兄姐妹啊，我们也感觉不到圣灵。因为圣灵住在我们更深之处，弟兄姐妹，对不对？住在我们更深的那个地方。因为在灵界的里面，我们好像他不在。有的时候我们感觉到圣灵进入了我们意识的层面，圣灵进入到显示出他的同在来。有时候会，但是他是灵，他住在我们的最深之处。所以神不只是签完约了，赦免我们罪了，住在我们里面，他要更新我们的意识，更新我们这个里面的人，让我们得胜。我们原来跟从自己的，跟从魔鬼的，现在要跟从谁呀？圣灵。第三，你说完了，多好啊！天天跟从圣灵，更新我，让我更属灵，让我多好。其实那也不是上帝的目的，上帝要你完成什么？大使命。得着能力，从耶路撒冷、犹太全地、撒玛利亚，直到地极，做什么？我的见证。圣灵的能力是为了做见证的，不是为了让我们很美、很好、很好，更新我们以前更holy了，更好。但如果不能领人传福音，如果不能完成使命，这约还没完成呢。那你说怎么做呢？弟兄姐妹，这心灵的事儿怎么弄啊？怎么才能啊？弟兄姐妹啊，非常简单，我们要里外更新，双管齐下，我们的生命才能成长。什么叫里外更新呢？信心的祷告，从里面，从灵里的祷告。弟兄姐妹啊，我们有的时候我们祷告，包括我自己祷告，
神啊，就像那件事情怎么样，我们眼睛就盯着那件什么事情，我们以为事情成了，我们的祷告就灵了；事情不成，我们的祷告怎么样啊？会不会觉得不灵啊？会不会觉得 feel sad？ 会不会？会，因为我们人只看见的东西。但是上帝说什么？你们关上门，进里屋祷告。上帝说：“我听见你的祷告，我就必怎么啊？奖赏。”你到底没看见奖赏啊，弟兄姐妹？真的没有看见奖赏，好像什么都没发生。我祷告那个人，祷告那件事情，好像什么也没有发生。我告诉你，在灵里发生的超过你看见的。阿门，阿门。当你真祷告的时候，你真信的时候，不管外面发生什么，你的灵里会被更新。上帝这个会从灵里去改变你，进入你到潜意识里面，再进入你的意识里面，再改变你的生命。阿门。你要有信心的祷告，从灵里头，因为你是双向开放的，神的灵住到你那个地方之后，你的祷告会改变你的内在的那个人，而不是外在的事。阿门。这个很奇异的，弟兄姐妹，当我们祷告的时候，我们会发现我们的生命慢慢的会长大，我们会发现经历到上帝跟我们那个亲密的关系，不是一下子的。生命的成长从来不是造出来的，是长出来的，长出来的是需要时间的。而信心的祈祷，相信神，你就在我里面。你可以帮助我胜过我的老我，胜过邪灵的引诱。我告诉弟兄姐妹，很奇妙的，有时候上帝很外显的。你不要以为，当你做一件事情的时候，你知道这是上帝不让你做的。我劝你，只要你肯说，上帝啊，你帮帮我，我告诉你那件事情就有救。如果你说算了，我想做就做，我爱做就做，你就没办法，因为你没有全靠。太多经历了我。很多时候被引诱，好像没有办法控制自己。可是当呼求神的时候，信心祷告一出来的时候，也不知道为什么从哪里的力量，从哪里出来的？里边，你灵深处出来的力量，太奇妙了。基督徒啊，你不要小看你自己，因为有上帝的能力在你的什么？第二呢，你要干嘛呢？双管齐下。第二，你要读经，灵里读经，要靠主常常读经，吃主喝主。上帝把话放在我们里面，别糊涂，要有神的话，不能说有人这样说你就相信，有人那样说你就相信，看看上帝怎么说的。上帝的话才是准的，阿门。别的话只是参考。这是第二号。那是吃主喝主。第二呢，要外在的连接，那是跟上帝内在的连接。光有内在的连接不行啊，你要外在的连接啊，与教会连接。教会是基督的身体啊，然后紧紧的借着侍奉，参与教会，跟弟兄姐妹一起摸碰，一起在灵里成长。因为上帝最后要试验我们，看看真实的我们。到底是真的吗？是真的自己觉得那么属灵吗？或者自己觉得那么不属灵吗？神真的就试验我们，让我们的生命在这个过程中看见真实的我。神就借着环境，借着家庭，借着这个工作，借着职场来对付我们。其实给我们考卷了，因为考卷让我们看到我们能通过考试。双管齐下，里外更新，这才是上帝所。好呗，很奇妙的东西。往下走哈，快点哈。说这个图呢，其实是人造的，不过呢，真的用这个图，当我们祷告的时候，神就借着灵里的力量成为力量，让我们真的成为一位刚强的人。你记得吗？当保罗他痛苦的不得了的时候，他也很痛苦。但是保罗知道祷告，他说：“我靠着那在我们里边的凡事都能做。”那里边的是什么？上帝。
你我都一样。弟兄姐妹，我们真的，上帝要改变的是我们自己，而不是外在。当然，很多事情发生是两个原因的，有别人的原因，有自己的原因。但是上帝要透过这些事情，不是去改变别的，是改变我们自己。当我们改变自己内在里边的时候，外面就改变。阿门。有一个试验，请大家看一看，我给大家放一个短片哈，大家可以看一看。我这个是个一个科学的试验哈，大家可以看一看，大概能够看一下我们的心。